主料：鸡肉200克，涮肉200克，辅料：油、盐、姜、葱、蒜、生抽、白糖、盐、青椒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把鸡肉洗净，切成小块，山药去皮切滚刀块，拖着火上加入色拉油，油温八成热时加入姜丝、葱花、蒜片炸香，然后放入鸡肉翻炒均匀。当鸡肉略变色时，加入料酒，再加入生抽，加入白糖翻炒均匀，放入山药并加入适量的水炖煮，以没过鸡肉为宜。当鸡肉和山药炖至九成熟时，放入盐和青椒翻炒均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：盐热后放，以免鸡肉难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